绵绵兴奋地走在通往森林学校的小径上，四周的小动物们也都热闹地往同一方向前进。新的一天又开始了，今天的课程一定很有趣，绵绵心想。走到一半，绵绵突然停下脚步，手轻轻按住肚子。咦，怎么突然有点不舒服呢？他皱着眉头自言自语。绵绵走进厕所，低头一看，发现了一些红色的迹象。啊，今天竟然是我的森林红红日，他惊讶地低呼。他翻找着书包，却没有找到任何可以用的卫生棉。糟糕，我居然忘了带棉花垫！绵绵开始着急起来。绵绵跑到学校的贩卖机前，发现里面全是能量果汁、毛梳，却没有女性生理用品。为什么没有给雌性动物准备的用品呢？这太不方便了，他心里又气又无奈。由于身体的不适，绵绵只好向老师请假，准备回家处理。抱歉老师，我真的不舒服，只能先回去了，他有些沮丧地说。动物同学们聚在一起讨论这件事，开始意识到女性同学的困扰。原来不止绵绵，其他女生同学也有这个问题。为什么大家从来没注意到呢？森林学校的老师们召开了一次特别会议，决定在厕所里安装红红小屋。我们需要照顾每位学生的需求，老师们一致同意并开始行动。红红小屋解决了女生同学的困扰，学校里充满了欢声笑语。太棒了，终于不会再担心了，绵绵和同学们露出了安心的笑容。